年轻就该。大胆放纵。玩世不恭。特立独行。谁说的？认真自恋，做个圈粉无数的外貌党。认真挑剔，当个内心骄傲的细节控。认真享乐，把轻奢主义贯彻到底。认真走弯路，对每个峰回路转乐此不疲。认真向前闯，不惧未知，放胆去做。年轻有为，豪华有为，安全有为，